那接下来我们将有请到另一位重磅嘉宾来到我们今天的活动现场，让我们有掌声欢迎我们的冒险岛海外总监李尚贤先生。大家好，我是海外总监李尚贤。很高兴能与这次跟大家相会，真心祝贺中国冒险岛迎来20周年。好的，感谢总监这次能够亲临我们冒险岛20周年线下展会。我们的冒险岛已经有了20年的历史，那对此您有何感想呢？네어감사한마음이가장큰것같습니다너무나도당연한얘기지만유저여러분들께서이렇게긴시간함께해주시고사랑해주신덕분에메이크스토리가20년이나함께할수있었다고생각합니다항상많은사랑으로함께해주신점다시한번감사드립니다现在我心中充满了感激，因为有各位这么长时间的爱戴，才能有今天的20周年。我再次感谢大家对于冒险岛的支持和厚爱。好的，感谢总监。诚如总监所言，我们游戏最重要的就是20年来我们各位玩家对冒险岛的爱。那么今天给玩家们介绍了旺季两个不同的版本的更新内容，总监对于我们的更新内容是否有新的可以介绍的内容呢？是的，为了中国冒险岛玩家们，借此机会我想首次公开冒险的改版内容。可以看出我们的墨玄打板也是变得非常的华丽，那么也可以看出我们墨玄的职业变强了很多。那可以再具体的介绍一下我们的更新内容吗？네여름2차업데이트에맞춰서북현도특별한개편을앞두고있는데요이번개편은북현지검의핵심요소인연계시스템을잘유지하면서도그동안허들이되었던난이도를낮추는것에집중해서개발하였습니다오늘중점적인개편내용에대해서몇가지만간략히말씀드리도록하겠습니다即将在下一个版本更新的墨玄改版，注重在维持墨玄的核心要素，照实衔接的同时，降低上手门槛。对于重点改版内容，我简单说明一下。네첫번째로는초식시스템의개편입니다기존에는하나의초식에4단계로나누어져있고각단계별로신공스킬을연계해야했기때문에이부분이굉장히큰허들로작용을했었는데이번에는초식시스템초식스킬을하나의초식스킬을두개의스킬로분리하게되었습니다首先是招式系统的改版，原来是一个招式技能有4个阶段，需要按每个阶段释放相应的神功技能，连招起来比较棘手。这次改版将招式分成了2个技能。네하나는주먹을위주로큰데미지를주는천계열의초식이고나머지하나는발차기를위주로넓은범위의다수의적을타격하는지계열의초식입니다이각초식각초식스킬별로두단계만순환하게됩니다一个是造成大量伤害的卷土攻击为主的天招师，另一个是在大范围内攻击多个敌人的脚踢攻击为主的地招师。各招式技能会有2个阶段的循环。네이어서두번째로는신공시스템의변화입니다우선스킬팩트의변화와함께보시는것처럼격투가에보다어울리는푸른계열의색상으로변화하게됩니다그리고중요한부분으로더이상초식에연계하지않고도신공스킬을사용할수있게개선됩니다其次是神功系统的变化，先是在技能特效造型上做了改变，其色彩也变为了更符合骨斗架的蓝色系，在体系方面这就比较重要了，神功技能不需要再跟着招式阶段释放了。
不管目前的教室处于哪个阶段，都可以释放想要的神功。네물론앞서말씀드렸던것처럼북한의핵심요소인연계시스템을없애지는않았는데요초식과연계했을때더큰데미지를보일수있도록개편하였습니다이에맞춰서신공스킬또한초식스킬에맞춰서천계열지계열두개의계열로나뉘게됩니다当然，如前面所说的，这次改版中并没有闪出招式衔接效果，这是墨玄职业的核心。改版后，神功技能也分成了天和地两个系列，将神功技能与招式衔接使用时，会造成更大的伤害。네마지막으로신공스킬간의새로운연계시스템인신공순환이추가되게됩니다같은계열의신공스킬을연계해서사용하면풀타임감소효과를얻게되고다른계열즉예를들어서지계열스킬을사용한뒤에천계열스킬을사용할경우에는데미지강화효과를받을수있습니다最后神功技能上会添加新的提示神功循环通过连接使用同一系列的神功时可以获得减少冷却时间的效果相反的当连接使用不同系列的神功时会有强化伤害的效果네이외에도다양한편의성개선과비주얼개편그리고북현개편을기념한특별한이벤트가준비될예정이니많은기대와관심을부탁드립니다此外角色外观以及便利性方面也做了斗争改进福利方面的话也准备了纪念这次改版的特别活动还请大家多多期待好的非常感谢李总监详细的说明那么第一次把我们墨玄介绍伙伴们那更应该的可以简单的上手了并且后期应该还可以挖掘到我们更多墨玄职业的潜力好感谢总监在20周年发布会的特别介绍听说你还为了我们的20周年准备了特别的礼物네맞습니다메이플스토리20주년을맞이해서긴시간동안메이플스토리를사랑해주신여러분들께감사한마음을전해드리고자특별한선물을준비해보았습니다喜迎中国冒险岛20周年为了一直以来爱冒险岛的玩家们我准备了一个特别的礼物네지금게임에접속하셔서마을에가보면이렇게테리 MC 가나와있을텐데요테리 MC 를클릭하시고20주년감사선물을입력하시면이어서보여드릴좋은보상을받아가실수있습니다现在登陆冒险岛之后请前往社区村以及主要村庄找 NPC 泰瑞进行对话并输入关键词20周年感谢礼物就可以领取如此的奖励真的是非常丰厚的礼物那么从今天起到8月2号为止的2周期间内可以通过主要村庄内的泰瑞 NPC 来进行领取哦还请大家记得务必领取记得是到8月2号就取消了哦好我们的奖品的话就是如上小伙伴们记得去领哦好今天真的是嘉宾的大集合那非常感谢您最后也请您向我们的玩家们致下词吧네선전에방문한것도그리고또이렇게여러분들을직접만나뵙고인사를드리는것도이번이처음인데요정말너무나큰사랑을느낄수있었던시간이었던것같습니다올해로메이플스토리가20주년을맞이하게되었는데요앞으로도지금까지보다더긴시간여러분들과함께할수있도록저희개발팀이최선을다해서개발하려고하겠습니다감사합니다这次访问深圳还有在此和大家相会都是我有生以来的第一次今天我感受到了大家对冒险岛的庞大的爱今年冒险岛迎来了20周年了还希望大家能像圣战一样继续热爱冒险岛我们开发团也会为了大家尽全力开发好的游戏内容以后也请多多喜爱冒险岛谢谢好非常感谢李总监的发言和福利那刚刚公布的福利呢是我们线上玩家的福利然后同时也希望您能送出一波新的福利据我所知我们冒险岛当中有非常多的角色深受玩家们的爱戴你的手办呢也是玩家们追捧的周边我知道您这次来也是我们带来了非常多的手办是吗那么现在呢我们就送给我们今天在场的各位大家准备好了吗来让我们看一下我们的奖品被抽取的是我们冒险岛英雄
这手办呢，有很好看、很多个、很精美。而手办我们奖品一共是送出八份，小伙伴们请看大屏幕。重点会帮你开始。停。来看看这一轮的奖品，有你吗？有你，好。好，感谢李总接了我们带来的第一部福利。 接下来这个奖品是冒险岛当中超级重要的角色奥尔卡之神的手办。作为黑色之翼手里的军团长，他虽然是个反派角色，但是腹黑的性格深受我们玩家们的爱戴。这个奖品只有唯一一个，并且是由我们的李总监亲自发放到我们的玩家手里。让我们来看看是哪个幸而可以获得它吧。请看大屏幕。开始。 您，嗨，我们的257号是哪位幸运观众呢？如果在现场的，哎，请来到我们台上，我们将送出这个精美手办给您。通过我们左手边的这个台阶上来，小心哦。我们不着急，慢慢来。 我们的摄像师老师镜头，来一起记录下这个美好的瞬间。好的，辛苦我们的李总监，请在台下稍作休息，然后以及再通知一下其他中奖小伙伴，在结束之后呢，可以到我们的大蘑菇处来兑奖哦。